嫂嫂，你们府上最近是不是出了什么事情啊？你为什么会这么问我？也没什么，就是秦二哥最近好像很不开心的样子。你看，你们又刚刚大婚，嫂嫂你人又这么好，你说……哎呀，算了，可能是我想多了。嫂嫂，你看我这么秀对不对啊？有件事，我不知道该不该问。可如果不把此事说开，你我心里都不会舒服。我已嫁你为妻，咱们便是一家人，夫妻当该同患难。还有什么事情需要遮遮掩掩的？玉儿，有件事情，我真不知道如何对你开口。但说无妨。你可知大婚之夜，我为何带着你突然离开吗？为何？你父王是我的杀父仇人，他杀死了马明关大帅，就是我父亲。没想到杀父仇人竟在我眼前。天意扭人。报告二爷，英雄帖已经发出，就等着上路了。好，善州善变，在。这次去济南府，不光是给齐母拜寿，你们更要暗中观察，看一看司节观音不报的是不是跟咱们认识的人有关。明白，大哥。贺礼准备的怎么样了？你放心，都已经备齐了。好，那咱们择日启程。前往济南府给齐母拜寿，顺便把莹莹接回来。这孩子出去那么长时间，不知会惹出什么乱子。水开了，嫂嫂。水开了。你怎么了，嫂嫂？没事。
我当时大战他3天3夜，才以1招险胜，无奈我这才下令绞杀。你可知道，这个杨凌是你杀父的仇人？做父，还娶了他的女儿。我已嫁你为妻，咱们便是一家人，夫妻当该同患难。我这才下令绞杀他。是你杀父的仇人。一边是你的父亲，一边是你的杀父仇人。我知道，因为我让你为难了。可上苍让我遇到你，这便是命。嫁给你，跟着你来到这儿，我无怨无悔。我愿替父谢罪，今生今世守护在叔宝身边，好好孝养你。已是我父王的罪过。这样下去也不是个办法。哎，伯母，我也许有个办法。你们说什么呢？哦，对了，或许还得你帮忙呢。我能帮什么忙？走吧，伯母，我知道怎么办了。咱们这礼物一定非常。国远如婚。大哥，您这是出去溜啊？鬼鬼祟祟的，身后藏着什么？没藏什么，没藏什么，我们什么都没藏。没听见大哥说什么呢吗？拿出来啊！你看，大哥，就是这个，没什么。是这样，大哥，
过几日啊，是秦琼秦二哥母亲的寿诞。哎，对，我听说那个单雄信单二哥、尤通尤俊达，还有各路英雄豪杰啊，过几日都要去那个济南府拜寿去。哎，对，我想到时候肯定特别热闹。我们本来叫您一块儿去的，但是啊，想到之前您跟秦二哥有点过节，然后他来了，您又不咸不淡的，所以……你能闭嘴吗？你们俩也太小看王大哥了吧？不是，我们还真挺有孝心的。所以你俩就准备背着我，偷偷带礼物下山是吗？哎，不，没有，没有，大哥，没别的意思，您别生气啊。是李如慧，对，是李如慧，李如慧，你猪脑子，你脑子怎么就不开窍了？什么事呢？啊，咱们大哥是谁呀？啊，咱们大哥呀，那是宰相肚里能撑船，那怎么能跟秦二哥计较这些呢？少废话。不过那些事儿，我倒还真的不记得了。不过你们两个可要小心了，路上要是把礼物给弄坏了，我可不会向秦二哥为你们俩求情的。求情？哎，王大哥，这么说你愿意去济南府拜寿了？哎，你猪脑子！我怎么又猪脑子了？备马！啊，对，王大哥，我来备马，你别动，我来。别干了，歇会儿吧。没事儿，我还是多做一点吧。哟，大伙儿都在啊！正好，世熙有话跟你们说。哥，嫂子，那边有一大湖水，然后那个好多花都开了，暖和。然后说测没晚饭吃。算了，我来说。嫂嫂，这几日啊，真是春暖花开，大明湖景色正秀。伯母说，是我想说，想带着嫂嫂还有伯母，我们一块儿去湖边玩，好不好啊？好久也没出去走一走了，大家就一块儿去吧。我要划船！伯母，我先过去了。干什么？干嘛呀你？哥，不行，你太重了，这船受不了。凭什么不让我划船啊？这船小啊，太重了。别胡闹！上不了，你是太重了，会沉的。你咋了？都不让我划。一会儿玩啊！回家，我们把这俩船包起来了。可以啊。好，那就这么定了。那行。好嘞，船坐了。过来，行，咱们上去吧。好，船了。真棒！世熙、伯母、秦二哥、嫂嫂，我包了2条船。世熙、妍妍，我们三个一条船，你们2个一条船。走吧。我让文哥哥一条船。哎呀，世熙，不听话了啊！走，扶着娘上船。走，世熙，扶娘上船啊！我们上船了啊！
受委屈了。悠悠，你又出什么鬼主意？你让他干什么去了？伯母，你一会儿就知道了。鬼丫头！哥，哥！哥！世信。你真是天哪！世信，我让你摘一束，你怎么摘这么多花啊？你说的，嫂子看见花就高兴，我多摘点，嫂子肯定高兴。傻孩子！嫂子，给，这给你的，给你的，这么多呀？他那么多，我就这么点啊！你个死孩子！死孩子！娘，死孩子！打人！哪有摘花的？行了，宁，别打世信了，小心点啊！啊，别闹了啊！哎呀，行了，该不该打？娘，你跟他不讲理，哪有摘花的在打人？好了好了，已经。臭世信，你给我摘那么少花！成儿，把礼物看紧一点。听说山东响马特别多，别禁不住挑衅，中了别人的调虎离山之计。你是去贺寿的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。放心吧，娘。你们此行2件事：第一，把贺礼交给秦母；这第二，帮我看好罗成这小子，不要给他闯祸的机会。知道了吗？请王爷放心，听好我爹的话，看好我。父王母妃，孩儿告辞了。路上一定要小心。到了那儿，带我们问个好。是。走吧。这。嘿，你看世信吃的。世信呐，喝点水，别噎着了啊！谢谢娘。娘，你快来吃吧啊！哎，来，娘。伯母好。来。娘，再过几日就是您的大寿了，您准备怎么办呢？小门小户的，还办什么办呢？一家人在一起吃个饭，我就很开心啦。那怎么行啊？我哥他们马上就要来给你老人家祝寿了呢。哎，说的没错，莹莹。过2天你哥哥就要来了，就要把你带回去喽。娘，是这样的，我山西的好兄弟会来给您拜寿来，现在应该上路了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！借这个机会啊，让你的那些朋友认识一下玉儿，也把你们俩成婚的事告诉他们。对，
我哥要是知道秦二哥你已经成亲了，肯定特别惊讶。他肯定会说：“秦二哥，你都已经成婚了，如何不告知于小弟呀？”娘，要不这次先算了吧，等下次吧。叔宝，你看，平日你的朋友们都对你多加关照，我也想见见他们，好亲自在他们面前说一声谢谢，如何？也好。姚俊达，姚俊达，那么磨磨唧唧的。来。北优呢？啊，在这儿呢。那你看，姚俊达呀，姚俊达，就这点银子呀？啊，秦大哥可是咱们的朋友，秦大哥救过咱们的命，秦母又是我干娘，你拿这点银子，你好意思啊你？啊？哥哥，那你说应该多少？给黄刚48万两，一半，24个全送。哥哥，这恐怕不妥啊！咱那黄杠都还给灾民了，你是知道的。再者说，我这汝南庄一时半会儿也筹不到24万呀。姚俊达呀，姚俊达，你呀就是心疼钱，24万两银子算个屁！像你这样的朋友有何用？有何用？哥哥，你这就是冤枉兄弟了。那给秦二哥送礼，我怎么能心疼银子呢？啊，他就是要我的命，我能给他。再说了，给秦二哥送那么多礼，万一惹来是非，多不好啊。再者说，报恩也不在这银子多少，你说是吧？你呀就是心疼钱，银子的事儿我自己想办法。兄弟啊，像哥哥我这样对朋友慷慨大方的人还有吗？没有了。哥哥，你听我跟你解释，我不是那种人，你呀甭跟我解释，你一解释我一肚子火。还有吗？没有了。就是这样的人还报他有何用啊？都散了吧，回家种地吧。正式处理，你先回皇后那边。皇上快活之后，贵儿就无用了，是不是？等哪天朕想起来，我就又有用了。讨厌！不过，皇上最爱的还是皇后，不就皇后给皇上出主意吗？贵儿也可以给皇上分忧啊。皇上，你到底有何番心事？可以说来听一听。有一碗饭，很香的饭，可里面掺上了沙子，你说如何是好？那还不简单，搁点沙子不就完了吗？这么聪明。明日朕给你准备一碗这样的饭，你替给朕瞧。你真是蠢的可以。讨厌。贵儿。皇上，宇文相国有急事求见。知道了。专挑大
半夜来烦朕。你等着，哪天真把朕惹烦了，做着梦杀了你。皇上真会开玩笑，微臣是惶恐打扰皇上安睡呀。成都，快报。是。回禀皇上，方才密探来报，夏明侯窦建德私下购买武器兵马，居心叵测，拥兵自重。窦建德先前托病报给先皇吊唁。好，他不找朕，朕去找他。皇上的意思是，派一队兵马把他给我请过来。要是他还是称病不来呢，我们怎么办？用门板抬呀，活的见不着，死的也抬。成都这就去办。微臣告退。恭喜皇上，臣已经按照皇上的吩咐，借新皇吊唁一事，把这个老贼给除掉了。从今往后，皇上就不用为此烦忧了。你功劳不小。窦建德的事如何了？啊，人已经在路上，约莫不久就可以进宫给皇上请安了。就差他了。皇上，参见皇上。皇上，臣妾带着妹妹们练了一天的舞蹈，累都快累死了。皇上，你连看都不看一眼。好，朕就去看。窦建德一到，让他来见我。是。夏明侯窦建德已经带到。微臣窦建德叩见皇上，请恕微臣有恙在身，不能下跪行礼。这一节4个字：行云流水。行云流水可不是浮躁。上一节这2个字，铿锵。然而铿锵，它不是拙笨。多读诗书啊！这个无虽小技，然合大道，需细心品味。明日起要培养朕的《水调歌》，则百明达速速配曲，不得有误。是。桂儿留下。皇上，哎，你看给朕忙的。我听说夏明侯是偶感风寒，还久治不愈啊。好啊，我这皇宫中御医都是高明之极，一定能给你治好。自坐。
班长，好。多谢皇上体恤。臣远道而来，有一份薄礼要献给皇上。送先皇一程，所以只能献些歌妓和一些寻常的珠宝翡翠，以表歉意。夏明侯有心了，赐酒。对，皇上，臣府上的大夫劝微臣要少饮酒，所以少饮不是不饮。喝一杯死不了人。对了，来呀，拿朕喜爱的宝剑来。夏明侯，听说你剑法了得，识得此剑吗？微臣不识。想当年，汉高祖刘邦弹剑作歌，咏大风，掌中就是此物。今日难得您来一趟，朕也是许久没有舞剑了。舞一段，你可指点指点。这。人生呼吸。不惧之顾忌，然不得欢乐气。当我之盛年，云山。云山万头齐挥东枪，一风一力气，两喷大，举头仰望起，云烟。阿吉，臣在。你是用剑的大行家，这路剑法你可识得？臣不懂。朕少年时酷爱蔡文姬，这胡家18剑乃朕自创，精彩否？精彩，精彩，精彩否？精彩，可有你私藏的兵马精彩？皇上登基不久，臣就得知众蜀国跃跃欲试，
有动乱之心呐！臣驻守下民关，就是为了提防众附属国的侵犯呐！臣死不足惜，可任由众附属国侵犯大隋，让大隋颜面尽失，那微臣虽万死，也难辞其咎啊！忠臣，臣不敢邀功。哎呦！皇上，微臣突然感到不适，想去茅房，请皇上应允。谢皇上。朕老了。袁化及，臣在。朕的意思，你一向都懂。臣明白，马上让成都去办。侯爷，别跟着傻站着，快跟我跑吧！是。喂，对，成都，等一等。父亲，窦建德亲自毁密，想必早已安排好出逃路线。如果现在不追的话，他就跑了。跟我过来。你知道窦建德在宫里有内应吗？要不他断然不会在宫门大摇大摆地走出去。即便现在你追上去，你还是抓不到人的。有内应？好，我赶紧去禀明皇上。哎，等一等，你知道宫里的内应是谁吗？谁？正是为父。皇宫内应私访重犯，这是诛灭九族的大罪呀！小声点儿！只要没有人说出去，这件事情是不会有人知道的。可父亲，我就不明白了，窦建德这事，当时明明是你禀明皇上的。你懂什么？这是官场，官场就是一个吃人的饭桌。有人吃人，就有人被吃。我们不吃别人，就会被别人所吃啊！父亲，皇上对我们宇文家族再恩再德，你看得太浅了。杨广脾气古怪，行事狠毒。为父要是不早点做好防备，难免他日我们成了杨广手下的一只废棋。到时候我们宇文家族荣光不再，只怕会给他赶尽杀绝呀！成都，为父这样做，也是为了我们宇文家族啊！可现在窦建德跑了，怎么向皇上交代呀？放心吧，为父自有办法。快看看那边有没有狗洞！快！是。回侯爷，那边是有个狗洞。哎呀，看来他是没有骗我呀。走，咱们从那儿钻出去。哎，侯爷，
您怎么能从狗洞钻出去呢？这可是奇耻大辱！这算什么呀？只有死了，那才是奇耻大辱呢！快跟我走！哎，快！杨广，今日之耻，窦建德非要你日后1000倍的偿还！好，这点事都做不成，天宝将军，你真是越来越不中用。这点事都做不成，天宝将军，你真是越来越不中用了。皇上，窦建德来宫以前已经知道此行凶多吉少，早在宫中摆了眼线，所以我们围追堵截，没有追到。那一城墙之言怎么样妥当？皇上，窦建德贪生怕死，想必不敢再有动作。况且他离城以前，我们已经绞杀了他的大批兵马，危险已解。只要皇上不再追责，想必他感恩戴德，感谢皇上的恩泽呀。哦，好，丞相说的头头是道，鞭辟入里。窦建德给了你多少好处，让你这样报他？皇上，老臣是糊涂，皇上饶命啊！不是你糊涂，是朕糊涂。朕这个人直，朕就一个缺点，太直。平日里说话、做事，什么地方得罪了二位亲家？二位亲家恕罪，不敢，还喊饶命！皇上饶命！朕最重情义，朕最怕知音行欺，不要伤朕。王大哥，喝口水吧。哥哥，咱们怎么在这儿停下来了？前几日单二哥送来信函，说他今日会路过此处，约咱们在这儿见面，一同前往济南。哦，原来王大哥早有准备啊！要是秦大哥知道王大哥您去的话，一定会很高兴的。哎呀，看来咱们要在这儿多留一会儿，等会儿单二哥了。哥哥，这光喝水也不顶用啊！你说咱们这一大早就光忙着偷寿礼的事儿了，什么东西都没吃。你又饿了？我没吃东西，我能不饿吗？这样，你们二人一同前去找点吃的。好，我跟老谢在这等着。哎，好。哎，好。哎，小心你们的包袱，千万别丢了。一定丢不了，你就放心吧。对，我们快去快回啊！走，走，我们快去快回了啊！少保，我看此处甚是险恶，尤其是这林子，不是一般的凶险，咱们可得小心点。
你胆子也太小了吧！这光天化日，朗朗乾坤，难道还有人敢劫道不成？少保，您有所不知，6月23，响马拦截黄冈也是光天化日，他们连黄冈都敢劫，难道不敢劫什么呢？好啊，那就让他过来试试。这，这。到哪儿去弄银子呀？这个小白脸啊，上次的仇还没报呢。这小白脸可真不好惹呀！哎，要不是看在你跟玉儿是朋友的份上，今儿我非劫了你不可。是再等等吧。我告诉你们，这天下的响马呢，都是一些乌合之众。他既没有什么本事，还贪生怕死，下得过就劫些钱财，下不过就逃跑。这小子说什么呢？他是不是活腻歪了？站住！站住！站住！小子，刚才说什么呢？响马，没错，爷我就是响马。我倒要看看，今天谁有种！看来我今天跟你们这群响马是缘分未尽。好啊，今天小爷我就陪你们两个玩了，来一个我打一个，来两个我打一双。哼，奉陪到底。真是气死我了！我今天非把你们劫了不可！如若不劫了你们，怎么能显示出响马的英雄气概？大哥，你这一拳打下去，非得把他们砸成肉酱。对，哎，你千万别露情啊，别放他们走。听见了吗？听见我兄弟说了吗？哈哈哈哈哈！怕了吧？他就滚下马来，给响马爷爷磕3个响头。若是我一高兴，或许能够放你们一马。哎，对。兄弟，你看见了吗？他怕了。磕吗？不磕呀，我就不客气了。陆杰，陆杰，闭嘴！我这影响我的英雄气概。啊！
早就说过，这些小马不过如此。你们看，那个包袱肯定是那2个强马在打斗中掉下来的。哈哈哈哈哈！这正是偷鸡不成蚀把米，劫道不成反倒丢了东西。哈哈哈哈哈！少保，这个怎么办？把它扔了吧。响马的东西不是偷来的，就是抢来的，别脏了咱们的手。丢失包裹的人可能正着急呢。哎，不如这样，咱们把他交到衙门，如果能找到失者，也算咱们做了一件好事。就按张大哥说的做吧。时候不早了，咱们去找表哥吧。好。王大哥、沙二哥，你们可得为兄弟报仇啊！你说你们2人啊，走到哪儿都能惹出事端，又怎么了？大哥呀，亲人呐，沙二哥，我可见着亲人了。这事儿可不关我们俩呀，是他们仗着人多势众，还出口不逊，打伤了我们，打得我们浑身上下都是内伤啊！他们真是欺负我们，还把咱的寿礼给抢走了。什么？寿礼丢了？是啊是啊，王大哥，你得给兄弟报仇啊，把寿礼拿回来，不然我们兄弟俩就没脸再回济南府了。行了，别说了，前面带路。好。哎，贤弟且慢，对方是何来路尚不清楚，以愚兄之见，也未必要打。待我前去报个名号，能把东西要回来就算了。那是最好。只有这样了。哥哥们，就是他们把我给打了。是啊，就是他们，这。怎么，还没被打够啊？你没看出来，他们这是来讨贼赃的吗？哪里来的野种？找死！贤弟且慢，各位壮士，刚才我兄弟遗漏的包袱，乃是我赠人的礼物，大家都没有什么过节，萍水相逢，不如把包袱还给我们。少保，我看此人是通情达理之人，不如把包袱还给他们，咱们也好早点上路。多谢壮士。傻二哥，这小子简直是目中无人呐！要是我活出你这条命，我得弄死他！哼，好啊，你是一个人上，还是你们一起上呀？大哥，跟他们废什么话？动手吧！射死他！让路！站！站！
是二爷，他好像就是北平王府的罗成罗少保。下马。哥哥，谁呀？谁呀？大哥，这兄弟拿着这家伙是什么意思啊？看看吧，国远啊，跟他聊聊。对呀，来而不往非礼也。哎，别吓着人家。老弟，聊聊。这老一辈江湖人啊，说得好啊，此山是我开，此树是我栽。那要打此路过呢，留下买路财。不是，再商量商量。哥哥，这山我开的，这树我栽的，长得还是很茂盛啊，肥美啊！啊，兄弟啊，那他们前边的都叫了，那我们是第六步。哦，俗话说得好啊，六六顺，咱不能破了这规矩，对不对？哎，不，商量商量啊，商量商量。哥哥们，我知道了，这就是一个开山种树的。你看，这林子多茂密呀，肥好，人家也不容易。要不施舍点银子给他吧？我看行。啊，那你就把你兜里那点儿都给他吧。我是啊，去看看他是吃生米的吗？去呀！哥哥，商量了，都商量好了。吃生米的吧？兄弟啊，你们庄都吃生米，我们庄可都吃熟米。这可不能胡说啊！知道我后边站的人是谁吗？谁呀？那乃是13省绿林总瓢把子。兄弟，你们又是瓢又是生米的，是要做饭吗？我现在就生火！知道没？王大哥，国远，哎，哥，啊，这国远你怎么在这儿？我生火，生火，他生火，怎么生火？哎呦，那个国远，误会了，这位大哥呀，是我刚刚结拜的兄弟，程咬金，程之杰，程大哥。这个是齐国远兄弟，是我在绿林道上的好朋友。哎，齐弟啊，程哥是，一表人才，堂堂啊，相见恨晚呐！哥，这是为了给秦伯母拜寿，为了寿礼的事儿跟我口角了几句，忍不住非要出来劫道。国远，还没结吧？差点，差点。拿着吧。不好吧？自家兄弟不谈钱财。真是太好了！我昨天做梦还梦见你俩了。哦，这是天意，哥哥。天意。还是那句老话，天造的一双。哎呦，
地设的一对。好兄弟，好兄弟！哎呀，好，哎，哥哥，长得还像，长得还像。哎呀，太好了。哎呦，这位不是汝南庄庄主尤通尤俊达吗？哎呦，哥哥，哎，李少爷，这位就是我经常跟您提起的二贤庄的庄主单通单雄信，赤发灵官，还没忘吧？贼头，对，贼头。你说什么？哎呦，哥，不是，二哥，我这哥哥平时爱开玩笑，他是说您是头，头是头。这兄弟挺有意思啊。哎，二哥，这也是要去给秦伯母拜寿吧？是啊。那太好了，可否同路啊？走吧。哟，那太好了。哎，哥哥，走。粮草之事必须办妥。是，启禀王爷，属下一路查来，发现绿林众人全都聚在了济南府历城县。下去。历城，这叔宝家不就在那儿吗？难道？罗方、薛亮在，你二人立刻点兵前往历城县，一来追杀响马，具体所在何处；二来去叔宝家里看看，办完事情立刻回报。是。哎，里面请。哎呦，您来了，里面请。别抢。合理啊，敬意啊。二哥，想杀小哥，别来无恙。众兄弟们好。秦母招寿，可喜可贺。谢谢。二哥，想死我了。我也想你啊。都来了。行了，众兄弟，里面请。请。走。这小白脸子谁呀？小白脸子，没一个好东西。对。好啊，这是我的表弟罗成罗少伯，稍等。表弟，我向你引荐一下我的好兄弟，这位就是山西二贤庄庄主单通单雄信。来。哎呀，表弟，单雄信曾经在山西接济过我，表弟，你得叫他单大哥。罗成老弟，单通这厢有礼了。行这么大一礼，他怎么还不还礼？哎，给我闭嘴！啊，累了，累呀！起来吧。这不太合适吧？这个，有什么不合适？你怎么不起来啊？哥哥，要说这小白脸儿，看着真不是什么好东西。好东西。哎呀，我的腰都酸了。1、2、3，咱兄弟俩一起起来。哎，好，1、2、起。嘿，你怎么不起来？你这不是耍我吗你？
哼！站住！怎么如此不懂礼数呢？单雄信，他虽然与你不是同道中人，但他是你哥哥的过命兄弟，更是一个绿林好汉。对他不敬，也是对我不敬。行了，别耍小孩子脾气了，别置这个气，还个礼也就罢了。单员外，小弟最近偶感风寒，方才刚刚有口痰，又不能吐在单员外面前，所以这才掩面而去。还望单员外你多多包涵。都是自家兄弟啊，不在意不在意，好说好说。好，好，好，没事了啊！来，里面请吧。来，兄弟们，里面请，请。走，哎，大哥走。来，行，大里边走。末将唐弼参见王爷。来会儿拜见千岁大人。哼，唐大帅，你可知罪？末将不知，请王爷明示。想必你是不知了。近日有大批的响马齐聚在你们历城县，我这登州府的王爷都得到了密报，这难道不是失职吗？王爷恕罪，罪臣愿意全力配合王爷缉拿逃犯，将功折罪。好，你听令，本王要你立刻派人封锁济南城，不得放走一个响马，严查出入。是，末将来霍儿愿意亲自请命前往守城，绝不放过任何一个可疑之人。你们12人随来将军一同前往，要确保万无一失。是。起来吧，唐大帅，你这府上可有一个当差的，叫秦琼啊？是有一名叫秦琼的，是4品棋牌官。那本王怎么没有看见他呢？哦，他在为母亲做寿，现在正在家休息。看来叔宝果然是急于回家尽孝，才不辞而别。那玉儿也算是夫唱妇随。唐弼，此次这帮叛贼齐聚在你们历城县，如若这帮叛贼私逃，我定饶不了你。是。来干！来干！哎，大家吃好，多喝啊！你请便啊，大家喝好。来，我们来干一个，来，干！表弟啊，还在置气呢。行了，刚才哥哥也有不是之处，别太往心里去了，啊。可今日啊，这些兄弟都是和哥哥过过命的，不管之前发生过什么，我希望能够化干戈为玉帛，和他们好好相处，成吗？表哥，放心吧，你的意思我明白。好，好。
秦爷啊，青州、曹州、兖州3位府台大人过府祝寿，请秦爷回府一叙。就来。魏道士、徐道士、单贤弟，我有点事儿，暂时告退，大伙儿慢慢用啊。好，多喝，喝好。好。来，哥哥，我敬你一杯。先前有些误会啊，哥哥赔个不是。既然是误会，便无需再提。哎，好兄弟，好兄弟。好。兄弟啊，别看你先前扎了我好几个眼，那哥哥不会计较的，没事，过去了啊。兄弟啊，不是哥哥清高啊，这满屋子人个个都贼眉鼠眼的，也就是咱们兄弟俩一表人才啊，相貌堂堂啊。秦大哥呢是你的表哥，你是他表弟。我呢是秦大哥的干弟，这么一论呢，咱俩就是干兄弟了。我知道表弟的枪法了得呀，你在这儿说你是天下第2，没人敢说是天下第1。别这么说，我听说程大哥，你也是将门之后。我爹是马明关的副帅啊，他们跟咱们比不了。来，兄弟，来，弟弟敬哥哥一杯。好兄弟，来，兄弟啊，这些都是什么人呐？啊，别看兜里装着银子，装着宝贝，来路不正吧？你说呢，表弟？哼。我听说那个姓单的，是什么绿林中的总瓢把子。兄弟啊，这也就是咱俩这个关系啊，换别人我可不说呀。你认识这姓单的吗？他可瞧不起你啊！别生气，兄弟啊！来，喝酒。话到嘴边不说，不是程大哥的为人。兄弟啊，今天你们见面的时候，他不给你施了个大礼吗？你也不是损了他几句吗？他怀恨在心。他说呀，这姓罗的有什么了不起的？你等秦母这大寿过以后，我非扒了这姓罗的皮不可。他还说呀。兄弟，就不说。他还说什么？他还说呀，即使这姓罗的给我磕10个头，叫我10声爷爷，我也不饶他。哎呀，兄弟，千万别打起来啊！秦二哥不在，千万别打啊！来，走，兄弟，啊，就当哥哥什么都没说啊！好兄弟，喝酒，来，去，干一个，来，干一个。各位都吃好喝好啊，兄弟们！吃好，喝好，吃好喝好。哎呀，哎呦，2员外了，我老程敬你。不敢当。2员外，您还恨我吗？此话怎讲？我不接过你们道吗？都怪做弟弟的不认识哥哥，给您赔礼了。哎呀，2员外，人仗义，讲义气，程某佩服。这一道上啊，我都看到，这些绿林英雄没有不佩服你的，可是有一个人呀，不服气。我从来不得罪江湖上的兄弟。绿林的英雄，您是不得罪啊。咱们这儿不是有一个王孙公子吗？
来，喝。就是他以为自己是北平王之子，谁都瞧不上啊。他尤其瞧不上您。他还说呀，就凭我罗少一张字条，就能把这个姓单的送进官府。他还说呀，等这秦母大寿过后我非扒了那姓单的屁股。即使这姓单的给我跪下磕10个头，要我师生爷爷，他也不放过你啊！尤其是那些他那些下人，干脆把那姓单宰了算了，反正官府也拿他呢。来，哎，别往心里去，别往心里去。二小外，就当我老郑瞎说啊！行，我得去劝劝他，哎，大家吃好喝好，哎，吃得好。兄弟啊，哥哥是窝囊气了，我怎么劝他都不听啊。我说，罗表弟给你磕10个头，叫你师生爷爷就算了吧。你猜他说什么？他就是跪200个头，叫200声爷爷，他也不饶你啊！哎，他说这姓罗的千万别瞪我，他要敢瞪我，我就把他的眼珠子挖出来泡酒喝呀！兄弟啊，别瞪他，来喝酒。你罗爷爷，我今天要扒了你的贼皮！什么意思啊你？说什么？慢着！不想活了！今天秦母高寿，我们不能失了礼数。在寿礼过后，我们再向罗成要个说法。大哥，别跟他废话那么多了。不管你今天怎么处罚我，我今天就要出了这口恶气。没错，呀！大家都不要动，这是我跟罗少宝的事，我来跟他单挑。二哥，不要动，都退下。住手！二哥，罗成，这又是怎么回事？表哥，我不懂礼数。舅母大寿的事，我改日再来。
这我实在待不下去了。走！哎，罗成。单贤弟，到底怎么回事？二哥，是这么回事。二哥，我去把他追回来。